第六章讲的谷神彰嘛，谷神放在你我的身上，就是那一点灵光，你我的本体呀、啊，放在整个所谓的宇宙万有，就是大道的一个本源。不论从外面的宇宙而言，大道是无不生不灭，就你我的心性而言，它也不会有任何的一个改变。所以谷神不死的意思，他在形容大道的体无形无相，用那个谷来形容。谷不是凹下去吗？对不对？可是这样的一个谷，它却能够什么产生无穷的妙用。那个神是形容它的妙用，所以谷是谈能虚呀、啊，空中生妙有嘛，真空才能够生妙有。可是要取妙有，就是二六十中不可以有太多的邪思妄念。听到人家讲好话，赞美别人啊，你都夸别人，你都不夸我啊。听到别人讲我们不好啊，你都说我，你都不说别人。我们在日常生活有没有这种念？某某人一直在夸别人啊，你怎么都没有夸到我啊？如果你讲他两句不好，你怎么眼里都看我的不对？所以我们徒有那一点灵光在这个身体里面，到二六十中他真的是蒙尘不见天日啊。因为古往今来的圣人，你看嘛，子路闻善则喜闻过则喜，大禹闻善则败啊。对于别人给我们的一些的谏言，真正有心学到的人，他一定虚心就下，全然的一个接受。因为他知道忠言逆耳，但是唯有忠言才能够让自己更上一层楼。所以小人之交才甜如蜜啊。所以看一看你周遭的朋友，有几个小人，有几个君子，你就知道我自己到底是君子还是小人。旁边没有一个敢跟我们说真话的，我不是小人怎么招一堆小人来啊？磁场类同啊，他才会来啊。所以谷神不死是在强调不死即不灭，不灭即长生的意思。这个道是永远没有什么，没有尽头的，因为无生它就不灭。它虽然无尽头，但是落在你我凡夫俗子而言，上天如果没有派圣人传道，我们根本不知道这个生天生万物妙用无穷的大道，在你我的身上也有它的一个存在。因为不知道就不能开发，因为没有开发，它就没有办法显出它的一个作用出来。所以你一定要从天地的一个变化无穷回归到里面，这些的智慧的德能我本来也生而具有，为什么现在显不出来？唯一的问题就是无明覆盖，无明覆盖本有的智慧不显，智慧不显，德用就无从显露于外了。所以是谓玄牝，玄也是奥妙的意思，牝者辞也，能生的意思。这么一个无形无相的大地和大道，它妙用无穷。如何证明它妙用无穷？因为天地间一切有情无情的众生，源头都是从它那里来。所以我们如果灭了我们的尘沙无明，你八万四千法信手拈来，头头是道，就具备所谓因材施教的能力。这个因材施教，如果用一个不太文雅的话，就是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。它不够文雅，但是容易让我们一听就明白。我们在现象界学做讲师，你也必须要有这个能力。你没有这个能力，你的法缘就开不太出去。
为什么？因为你摄受的对象是有限的。所以玄牝之门是为天地更难，这个能生，玄牝代表能生的这个道，这个门其实大道无形无相，何来的门？门是代表一个出入，做一个形容词。世间一切万有，动植飞浅，从哪里来？就从这个门出来，也就是从大道里面出来，这个叫做天地根。所以天地根或者是玄牝，它都是在形容大道的体跟用的意思。所以绵绵若存，用之不勤啊，绵绵就是不绝的意思。所谓的若存，是因为大道无形无相，你不能说它存。你看在《道德经》讲了很多的似跟若，因为它无相，没有实体可看，就用似跟若来做一个形容，或者静或者机。你不能把这个东西就跟道画上等号，因为在道在不同的生物体上面，它就有不同的一个妙用，所有的用没有离开道。所以你如果用一物把它居住了，就会让人产生错解。这个大道的妙用没有一个什么，没有一个终止，用之不勤。勤就是一个洁净的意思，有需要的时候有没有，它就源源不绝出来。所以我们在度众，我们在承担事情的时候，有没有一个懈怠之心？我早期有时候比较喜欢到国外去，其实我去国外倒不是真正想要跟别人讲什么大道理，我从来也不认为我有什么道理可以讲。我第一个想要享受那种六根清净的感觉，在我的内心世界里面，我从小就有一种想要出家的念头，我一直想跟这个世俗的东西给它做一个彻底的一个斩截。所以我念小学、念国中、念高中、念大学，我都会莫名其妙的断食，不是为了健康，以前没有这个观念，会突然之间不吃饭，突然之间不开口讲话。我要不开口讲话，我真有本事的。以前我在念高中啊，当我不想讲话的时候，没有厌恶之情，那个内心里面非常的一个平和，任何人讲话我都听得到，我会笑，但是我不会回应，我连回话的那种力量好像一夕之间都消失。我后来在走进道场才发觉，我有出家的那种执在里面，很多东西就想丢。当我觉得某一样东西带给我困扰的时候，我是那一种刀切豆腐两面光的，我会马上切掉它，我不会柔肠啊、白转啊、要舍啊不舍，我没有这样子。包括对于钱，我都是这样子。当你让我觉得好累的时候，我就完全切。这个情让我觉得负担，我也切。我走道场研究到了，才发觉心里面有那一种出家的特质在。我们话太多了，可是我们如果在本岛里面，很多东西你跑不开呀，你要去应对人情世故，因为在国内角色的扮演是多方面的，可是到国外，我就是一个讲师，我开口从来没有跟道理离开过，没人找我，我所有的电话都断掉，我可以专心去思维我自己，我喜欢那种清静的感觉。所以那天玉昭姐过来，前两天嘛，谈到出国的道亲大包小包的再买，他们提到，他们就讲，周讲师出门一向身轻如燕，过去如是，现在不一样了。这有一些东西，如果没有看好自己，我们也会入境随俗，把自己本有的特质给流失掉。我在听他讲的时候，我才惊讶到，真的有一些东西，
我刚学到的时候我保有，应该越学应该越精纯，但是良好的本质反而消失掉了。为什么？随俗了。这个随俗就是从俗了。所以各位前贤要常常检点自己的身口意，不要认为我今年一定比去年进步，不要认为我道理听得越来越多，我的德性一定与日俱增，未必。因为刚学到人警觉心够，他在审核自己的标准是很严的，可是学了一段时间有没有就给自己开方便，我就发现我也这种特色，所以我会去听人家讲话，所有的话都是对我而言都是一个暮鼓晨钟，所以我才讲清净法身无处不在，随时随地不同的人事物都是佛的清净法身，都是大道的一个妙用呈现在我们前面，只是我们有没有那么一颗玲珑的心去把它悟出来，悟出来走到哪里你的善知识都不曾远离啊。所以天地之根是我们学到的一个重点之所在，当我们寻回了自己的本来的清净心，当我们见自本性的时候，那个外面大道的妙用才能够在我们的身上完完全全展现出来。像佛的智慧有六神通嘛，对不对？宿命通、神足通、他心通啊，这些都是，那些都是智慧的一个德用。本有的东西它之所以不能够显现于外，原因跟虚中章讲的一样，还是有我。那个我越重，对不对？各位前贤，你听三教经典能够受益的比率就越来越少。所以我们不论在哪一堂课，我们研究任何一教的经典，你首先一定依着圣的要求先断惑，惑就是无明，你六道轮回的原因在于有无明惑，你对于事情看得不剔透，所以遇事要判断的时候抉择就下错，抉择一下错后面的行为就偏颇，它自然就会随着行为错的一个轻重带来不同的一个苦果。所以真正谈修道，他为什么一定要各位前贤你透过三不离不断的去听闻？我最近整理大圣起心论快进入到尾声，我那天跟玉昭姐讲，我说等我整理完毕，我北中南走一趟，把这一本经跟你们分享。他说三年前你就讲过了，一眨眼我50多岁就讲过这句话，他搬行李都排了，到最后你又不了了之了，一眨眼你看几年的光阴就过去了。你说这一次不会了，这一次一定要把它做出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岁月不饶人，很多这个时代这个年纪能做的事情不做，他就留有憾事。我常常问我自己，在我有生之年还能为道场的前贤做什么事情？不是我想做的，是我能做而且我也该做的。那你要问你怎么知道该不该做，因为你考量的过程不要把你放进去。如果以我而言，把一个我放进去，我喜欢无事一身轻，我读书觉得很快乐，我不需要很多热闹的活动，我不需要用责任的承担提醒我是一个修道人，我读书我就能够知道我的角色定位摆在哪里。但是我喜欢的不代表我能这样做。为什么？天恩师德的浩瀚你要去报啊，你要走菩萨路，你该承担的要去承担。尤其是对各位前贤而言，我外面道理听得不够多，
你悟得不够深，你成佛的时间要往后面拉长。三不离是从外面经教的一个熏习，透过善知识的一个所谓的引导，你要有外面经教的熏习，才能够启动阿赖耶真如那个区块，他去内熏，他内熏，他才往里面去灭那个无明。阿赖耶是生灭跟不生灭的合，不生灭是真如，生灭的是染法。我外面的道理懂得越多，你在平常没事的时候，才能够启动那个真如，反熏那个无明，把它灭掉。所以我为什么一直鼓励各位前贤，你在家没事，里头恰炎炎，不是叫你顾生命，你顾生命就是打开冷气倒在那里睡，吃给爸爸，给给腿腿，对不？那法身外面就愈来愈小散嘛。是你不断的在日常生活里面，你诵经也好，你听一些道理也好，去净化你里面，或者我在那边去思维，博学就是外面的三不离，审问慎思就是启动里面的真如内熏，去灭里面的无明，那个力道是很强的。真如以外面的三不离熏习里面的真如，去灭那个无明，它又会带动那个真如势力的一个扩展，它又让你外面在听闻经教的时候，你触类旁通的能力大为增加，然后它又再一次的反熏回去，凡夫地起修到成佛，就是这两个条件。所以听道理不重要吗？听道理可以得少为足吗？这是我在《大圣起信论》里面，佛的经典里面所著述的，他舍此之外没有其他的成佛之道。所以莫怪我们的天然师尊讲，真理是洗涤剂啊，洗我们的内在的，但是真理要从外面听闻过来，因为里面的无明惑业重嘛，所以我们没有办法自己把它开发出来，透过外面的工具的熏习启动里面的一个利用，这个利用就是力道之用。所以听得越多，而且懂得越细，就像那个显微镜的倍数越强，你观照的能力就大大的不一样了。但是前提先断吧，先断惑，而断惑就是把圣人的道理摆在身上，改习性化秉性了。所以刚跟各位前提到了佛的三身，你在人世间修习，手中的前提要虚中嘛，虚中就是把人我相拿掉，但是那是粗惑。二圣人跟凡夫为什么只能见佛的应化身？即便应化身跟凡夫跟二圣人看，凡夫跟二圣人修为不一样，所见的应化身也不一样，那是因为凡夫有我执，二圣只有灭什么？只有灭第六意识的主观意识，阿赖耶的法我执没有去啊，所以他们只能见应化身，圆满报身他们看不到。到三贤位，十行、十地、十回向、四加行，各位前贤，那个时候有没有才会见圆满报身？那这个圆满报身从哪里来？因中修万恨，果上圆万德，还是从六度波罗蜜来的啦。布施啊，持戒啊，忍辱啊，精进啊，禅定啊，智慧啊。所以一直讲内修，没有让你离开外面的工作的一个负起责任，只是强调，如果着眼在外王的功夫，而没有里面的灭无明的那种火候，所有的外王功夫转成你下一生的福报，福报太可怕了，各位前贤，人这一生不能没有福报，所以我们未成佛道，要与人广结善缘，三餐不济，几个人想修道？你们有几个是颜回颜夫子的根器呀、啊？
当时朴隐回也不敢其乐。几格啊，是不是？但我们总是要吃得饱穿得暖，可是如果太多了，斩不断理还乱，他这东西对不对？所以多跟少对修行人而言它都不是好事，可是等我们达到一定成就的时候也没有多少之别啊，那个多少都可以让我们悠游自在，因为你不被那个数字给局限，但是在凡夫地起修的时候它确实有一个影响。那三贤位跟登地菩萨见圆满报身佛，他位次不一样，他见的圆满报身佛也不一样。为什么？修养，你的法我执到底去了多少？从第七世的相续相、智相，到第八世的境界相、见相、见分，这四个东西灭了多少？到等觉灭尘沙无明，你灭一分无明，往里面证一分真如理，你所见的圆满报身佛就不一样。而只有清净法身佛，各位前贤，随时随处而常现。所以众生有种种的不同，佛就随类而示现。只是当他示现的时候，我们看到了吗？当年布袋和尚不就是弥勒佛来示现的吗？结果大家就被那个相给执住了，其貌不扬，对不对？以貌取人，白白就跟他错失过了。所以我们先不用看得太遥远，我们先从最简单的在日常生活里面把那个我去掉，我拿掉，那个欲望就少，欲望少有没有，你很多地方就能悠游自在了。